我就算不定闹钟，没有8个小时我也是醒不来的。我感觉我的生物钟已经被我折腾的，就是完全没有这种东西了。就我今天1点睡，明天5点睡，就后天3点睡，反正就永远都不固定，永远都不固定。我真的是非常懊恼自己这一点。基本上我在家熬夜，假如说我今天即使我熬到早上5点钟，那我一定会从5点钟开始计算8个小时时间，然后那个点儿8个小时以后或者是10个小时以后再起床啊。你如果没有什么工作在家的情况下，我就尽量会让自己睡饱睡够。其实我就算不定闹钟，没有8个小时我也是醒不来的。